今仔外口落雨在前時已經有較停啊，大雨逐步解除。不過早暗這南部落雨時有出現一寡災情。屏東東港的新園強河川淹水10公分，未少客家入水。高雄左營翠華路積水，淡仔加路納窩，尚無受5隻車交過破裂。淡仔加路已經加造水路，這是初5暗時，屏東居民塞車出外狀況。這淹水的情形也出現在新園鄉強河川。最高應該攏塌的啊，攏塌的啊！你看未排水攏塌的，你看你來偌久啊？川內江河路同款因為初5暗時出現第1時強降雨，整個邊堤攏入水，水深捌達到10公分，愛等水慢慢退去。塞車同嘛，啊無咧，塞攏衝入來，塞攏衝入來。啊，遮上袂記啊，最高捌咧清迄啦。這個所在較低爾嘛吼，啊，有其他所在有鹽埔，這個鹽埔幾台車？三台啊。屏東這淹水高雄府汽車崩裂，幾啊台雙黃燈的車停在翠華路邊，車主無奈徛在邊啊。突然很大聲蹦一下，然後以為就只是踩到坑，然後結果開大概20秒，就是開始顯示那個車子開始顯示胎壓下降。那個賓士的交給另外一個，對啊，忙不過來。想要到同一時間，這麼多車崩裂，但是僅是初5高雄規港一陣落雨，路面出現3個籃球大勢啟動，至少5台車受害。強降雨導致路面積水，致龜裂路面，車輛碾壓，鋪面破損。市府回應接到通報，已經馬上派人修復，後續也聯絡車主理賠甲賠償，也繼續加強市區道路的巡修。記者綜合報道。